我放弃大周第一女将军之位，退居幕后，默默付出，帮儿子当上镇国将军。他却为了一个风尘女子放弃将军之位。我重新披甲上阵，大胜归来之后，他悔疯了。夫人，世子非要硬闯，属下拦不住。退下。娘，从今天起，我不再是大周的镇国将军。你疯了！边关战事未平，主将私自卸甲回京，这是死罪！死罪！受够了你们的摆布！你们不是要用我的婚事去换取与丞相家的联盟吗？为了家族荣耀，逼我娶素未谋面的丞相千金！大局为重，你享受沈家荣华，理当为家族牺牲。牺牲？我替大周镇守边关10年，引兵卧雪，九死一生。我用命换来的战功，却连娶心上人的权利都没有。这破将军，我不当也罢。你要干什么？把刀放下！这只手曾为国杀敌，今日我废了他，从此与沈家再无瓜葛。你这个逆子！他疯了，为逃避联姻，拿刀刺穿握枪的手。沈家怎会生出这种孽障？夫人，你终于醒了。夫君，更衣。更衣？要做什么？他不做将军，我做。传我命令，我要亲自挂帅，重返边关。夫人，你这是在说什么胡话？边关苦寒，你这刚吐过血的身子骨怎么受得了折腾？大局当前，不得儿女情长。他沈长风能为了一个女人连国家都不顾，我沈家却不能背上这千古骂名。娘，您这苦肉计演得未免也太过了些吧？您以为故意放出话去，说要亲自挂帅，就能逼我心疼，逼我回心转意吗？我告诉你，这辈子除了婉儿，我谁都不娶。丞相家的千金，您要是那么喜欢，您自己娶回去供着吧。畜生！你娘为了你气得晕倒，你竟还敢带着这个青楼女子上门耀武扬威，你到底还有没有良心？沈老将军夫人，千错万错都是婉儿的错。婉儿虽出身微寒，流落风尘，但对沈公子是一片真心，绝不敢奢求正妻之位。只要能留在沈公子身边伺候他，婉儿绝对安分守己，绝不给将军府添半点麻烦。求夫人成全。婉儿，我不许你这么作践你自己。你是我沈长风唯一认定的妻子，谁也别想委屈你。堂堂镇国将军世子，也不过是个被我三言两语就迷得神魂颠倒的废物。娘，婉儿都已经退让到这个地步了，连名分都不要了，您还要逼死我们吗？您就算今天真的死在这儿，我也绝不会妥协。站稳！沈家男儿连这点苦都吃不了，将来如何保家卫国？我倾尽心血培养出来的儿子，我曾为他挡毒箭，陪他站桩，如今他却为了一个风尘女子弃家国于不顾，真是可悲可笑。沈长风，你以为我是在逼你？你未免也太高看你自己，真以为离了你，这大周的天会塌下来吗？既然你为了这个女人连握枪的手都不要了，那你这镇国将军的位子确实不配坐。你什么意思？您别在这儿硬撑了。满朝文武谁不知道，我沈长风是不败将军，没了我，边关必破。您以为您随便发个脾气，说一句去挂帅，皇上就会答应？真是异想天开，痴人说梦。是啊，夫人，您就别跟长风置气了。边关打仗可不是在后院里绣花，那可是要真刀真枪拼命的。一个内宅老女人也敢妄言带兵，只要废了沈长风，我朝大军必能长驱直入。服说。老奴在，夫人有何吩咐？去祠堂请族谱。请族谱？娘，你要干什么？既然你不要这家族荣耀，那我沈家也容不下你这尊大佛。从今日起，将沈长风逐出族谱，剥夺世子之位。沈家的一切，哪怕是一草一木，都与你再无半点瓜葛。逐出族谱？我是您唯一的亲儿子，
您把我赶出去，沈家就绝后了。您以为没了沈家的庇护，我沈长风就活不下去了？我是战神，只要我愿意，各大世家都会抢着拉拢我。好，走就走。您今天把事儿做绝，别以为我会低头求你。等边关战败，一族大军兵临城下，皇上降罪要抄家灭族的时候，您别指望我会心软，别跪着求我回来救场。老东西，你一定会为今天的决定付出惨痛代价的。我绝不后悔。福叔，去库房点清长风这些年用府中银子买的所有物件，全都折算成现银，1文钱的便宜也别让他占。是，奴才这就去办。夫人，长风毕竟年轻气盛，你这么把他赶出家门，是不是太绝了？他敢拿大周的将帅印和自己的右手来威胁我，就说明他心里根本没有半分家国大义。这种人留在沈家，迟早会招来灭门之祸。不必穿重铠子，取我的亲家来。夫人，您真的要去吗？世子爷他……大周已无世子，从今往后，沈家只有战死之鬼，没有降敌之狗。听说沈家昨晚闹翻天了，沈长风为了个青楼女子，连右手都废了。嘿，不败将军成了废人，大周的天怕是要变了。沈夫人，什么风把您吹来了？少废话，奉大将军手令，调取大营兵符，本夫人即刻点兵出征。沈夫人，不是下官不给兵符，实在是皇上还没下明旨啊。边关800里加急军报，敌军连破2城，你还有心思打太极？夫人息怒，真不是下官阻拦，实在长风将军特意派人打过招呼了。他算什么东西，也配过问军务？长风将军说您是妇道人家，不懂军务，让下官别跟着您瞎胡闹。王大人说的对极了，娘，您怎么跑到兵部来撒野了？长风将军，你可算来了，下官正解释呢。王大人，我娘年纪大不清醒，您别见怪。娘，看看您自己，一大把年纪闹到兵部，不怕人笑掉大牙？您真以为穿这身就能上阵杀敌？战场可不是厨房。我怎会生出这等蠢货？他对战场连基本的敬畏都没了。长风怎么能这么说夫人？夫人也是想替你分担压力，只是没上过战场，万一有个好歹，长风可是要心疼的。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吗？一个连剑戟都没脱的娼妓，靠卖弄风骚秽乱军心，也敢在兵部重地大放厥词？长风，我只是想劝夫人，没有别的意思。夫人怎么能这么羞辱我？娘，有什么气冲我来？凭什么侮辱婉儿？婉儿温柔善良，比京城争权夺利的大家闺秀强10000倍，您不配说她。好一个温柔善良的娼妓，好一个情深义重的废物！娘，事已至此，我也不跟您绕弯子了。我知道边关战事吃急，没有我，大周军队就是一盘散沙。只要您现在点头，8抬大轿把婉儿迎进门做正妻，我明天就用左手练剑，重新接掌帅印，替您去边关收拾烂摊子。这可是您最后的机会，您可得想清楚。他真以为不败将军的称号是靠他自己打出来的？愚蠢至极！沈长风，你是不是觉得天下缺了你转不起来了？你以为你是谁？一个为了女人自废武功的懦夫，也配跟我谈条件？我今天把话撂在这儿，就算大周男人死绝了，我也绝不会让你这种废物再踏入军营半步。好得很，我倒要看看，没有我，您怎么从北大营调走1兵1卒？实话告诉你，北大营将领全是我出生入死的兄弟，没我手令，你连门都进不去。咱们走着瞧，我看你硬气到什么时候！哼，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大周精锐北大营，曾是我一手调教的虎狼之师，竟被那逆子糟蹋成这样！站住！军营重地，闲人免进，没长眼睛吗？放肆！奉皇上特批手谕，接管北大营，即刻点兵出征，还不速速闪开！哎呦，沈夫人，别拿鸡毛当令箭了。什么皇上手谕？咱们这儿只认长风将军手令。长风将军交代过，营里正操练绝世新阵法，谁来都不好使。夫人，娇滴滴后宅妇人凑什么热闹？赶紧回府绣花去吧。
刀剑无眼，伤了娇贵身子，长风将军怪罪，咱可担待不起。回家抱孙子去吧，打仗是我们爷们儿的事儿。长风将军说了，女人就该在家伺候男人。这就是他引以为傲的兄弟。军纪败坏至此，大周焉能不败？踏雪，这是我死人堆里救出的战马，如同战友。你竟让细作如此凌辱他！沈长风，你给我滚下来！哟，娘，怎么还真跑到军营来了？没我命令，谁也调不走兵。您怎么听不懂人话呢？婉儿想学骑马，我就把这老马牵出来给她练手。虽是老马，但也温顺，正适合婉儿娇柔女子。长风，这马太颠了，我大腿都磨破皮了啦！要不咱们把它杀了吧？听说战马肉劲道，晚上烤马肉吃好不好？你敢动踏雪一根汗毛试试？这匹马跟着我出生入死，在死人堆里把我刨出来的时候，你还在穿开裆裤。娘，您别给脸不要脸。一匹畜生而已，我可是您10月怀胎的亲儿子，您居然为了个畜生跟我动手！您看到了吗？这营里的10万大军只认我沈长风一个主帅。你到底想说什么？您想带他们去送死，门儿都没有。我已经把精锐全都调去了南山驻防，现在营里剩下的全都是些半截身子入土的老弱病残。娘，您不是要挂帅吗？您就带着这群废物去边关吧，我会在京城里舒舒服服地抱着婉儿，等着听您的死讯。这真的是我生下来的儿子吗？为了一个女人，他不仅要毁了自己，还要亲手葬送整个大周国的江山。好，很好。还有谁愿意跟我沈明月去边关杀敌的？站出来！夫人，老朽这条命是您当年在死人堆里救下的，今日愿随夫人赴死。娘，您就带着这几百个风吹就倒的老骨头去抗击敌军10万铁骑，您可真是大周的千古奇人啊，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沈长风，你听好，从今天起，我沈明月没有你这个儿子。娘，这话您都说多少遍了，我耳朵都起茧子了。走，婉儿，咱们回府喝酒去，别沾了这些短命鬼的晦气。沈夫人这把年纪了，这细胳膊细腿的，还能拉得开那1000斤重的硬弓吗？就是啊，长风将军可是不拜神话，他怎么就不能体谅体谅，非要闹成这样？听说了吗？他手里只有几千个连路都走不稳的老弱病残，这不是明摆着去给敌军送人头吗？长风将军到！按理说，他已经被夺了军职，连进宫的资格都没有，怎么还敢带个风尘女子上殿？皇上，臣有本要奏。沈长风，你已不是朝廷命官，如今擅闯壮行宴，还有何事？臣恳请皇上收回成命，取消我娘的挂帅之职。皇上明鉴，我娘多年未曾涉足军务，此番过去必将误国误民啊！臣为人子，实在不忍见母亲晚节不少，身首异处，更不忍见大周那些热血将士因为一个女流之辈的固执而白白送死，求皇上三思啊！皇上，民女偶然在街头听见无知小儿在到处传唱一首童谣，民女觉得事关重大，不敢隐瞒。什么童谣？念。否极司臣，家国不宁，老妪挂帅，白骨迎城。皇上，民女斗胆，这绝不是巧合，这恐怕是上天降下的警示啊！若让沈夫人挂帅，大周必将生灵涂炭。否极司臣，这是指着鼻子的骂名啊！大凶之兆，大凶之兆啊！一派胡言！皇上面前岂容你一个青楼贱籍在此大放厥词，妖言惑众！来人，把这贱妇拖出去砍了！爹，婉儿说的是实情，外面的百姓都这么传。
难道你们还要自欺欺人吗？你们难道要为了成全我娘一个人的义气之争，把整个大周的江山都赔进去吗？沈夫人，长风的话似乎也不无道理。边关凶险万分，敌军30万大军压境，你若是没有十足的把握，要不这帅印还是……臣妇敢当着满朝文武的面立下生死军令状，说3月之内不能将敌军全部赶出大周疆土，臣妇愿提头来见。好一招杀鸡儆猴！娘，您可真是豪气干云，大周第一女战神啊！既然您非要去送死，那儿子就在京城提前给您准备好上等的金丝楠木棺材，到时候儿子一定风风光的把您和那些老骨头一起下葬，也算是尽了最后一点孝心。哦，对了，娘，忘了告诉你，南山驻防的那些大周精锐，我已经传了死命令给他们，死守南山，绝不可擅自调动一兵一卒。您就指望您手底下那些瞎眼瘸腿的老弱病残去创造奇迹吧。不劳你费心。沈长风，你以为你抽走了所有精锐，我就无计可施，只能等死了吗？你这个蠢货根本就不知道，你曾经引以为傲的不败神话究竟是谁替你书写的？真正的军神从来都是我沈明月。全军听令，出发！元帅，前方就是落雁关了。咱们日夜兼程跑了10天，可这城怕是守不住了。城墙上的老太婆听着，赶紧把城门打开投降！爷爷我心情好，还能留你一条全尸。你们那个什么不败将军沈长风呢？哈哈哈哈！怎么这么多头贵，躲在女儿裙裆底下不敢出来了？元帅，这群蛮子太嚣张了，让末将带人出去冲杀一阵，大不了一死。不急，他们这是在激将。传我军令，今夜3更，全军饱餐战饭，马果蹄，人旋磨，按照我给你们的阵法图，兵分3路，直捣敌军中军大营。元帅，咱们就这几千残兵败将，去接10万大军的营，这不是去送死吗？你仔细看看，这是什么？这是长风将军当年大破敌军的9宫八卦阵。元帅，您怎么会有这个绝密兵书？因为这阵法本就是我一笔一画写出来，塞进锦囊里交给他的。他沈长风不过是个照本宣科的提线木偶罢了。点火！怎么回事？一起快结阵！长风，这燕窝怎么是碎的？我都说了我要吃血燕。婉儿，你别生气，先凑合吃点，等下个月的银子发下来，我一定给你买上好的血燕。哼，下个月你哪来的银子？你现在连个将军都不是了，沈家也早把你赶出家门了，你还能拿什么养我？我昨天去珍宝阁看中了一套头面，要500两银子，你拿得出来吗你？婉儿，咱们现在手头紧，你再等等，等风头过了，我拉下脸再去求求我爹。婉儿，我爹最疼我了，只要我肯低头，500两银子算什么？求你爹？你不是说你骨头硬死都不求他们吗？早知道你这么没用，我当初就不该跟着你受这窝囊气。婉儿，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可是为了你才到现在这一步啊！为了我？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那是自己蠢。
你以为你废了手，沈家就会妥协？现在好了，你成了一个彻头彻尾的废人，连个最普通的士兵都不如。你每天除了喝酒就是睡觉，连个铜板都挣不回来，难道要我一个弱女子去倒贴养你吗？你别生气，我去找活干，我一定能养活你。别碰我，我看着你就觉得恶心。你去哪儿？婉儿，你不能走。不用你管，我去找能给我买得起血燕的男人。没钱没权，我连自己心爱的女人都留不住，我真的是个废人吗？大捷，边关大捷！沈元帅首战告捷，夜袭敌营，斩杀敌军主将。皇上龙颜大悦，已经下旨犒赏3军了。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她一个老太婆，带的都是些废物残兵，怎么可能打胜仗？假的，全是假的，肯定是她故意放出来稳定军心的假消息。离了我，边关必破无疑。你胡说！这战报是假的，对不对？他不可能赢！你告诉我这是假的！你谁呀你？敢当街阻挠报喜，不要命了！你个疯子！这可是800里加急的军报，兵部王大人亲自核实的，盖着兵部大印。滚开，滚开！别耽误老子给百姓报喜！驾！哎呦喂！大家快看，这不是那个为了个青楼女子自废武功的沈长风吗？可不是嘛！当初还大言不惭的在城门口放狠话，说没了他，边关必破。你们看看他现在这副德行，跟条丧家犬有什么区别？现在沈元帅带残兵打了大胜仗，他这脸啊，怕是都被打肿了吧？真是不孝的废物，活该落得这个下场。错了，原来离了他，我真的什么都不是，我真的是个废物。你们快看，那不是被逐出家门的沈长风吗？什么不败将军，沈夫人才是真正的女中豪杰，这废物儿子给她提鞋都不配。我要是他，早就找个地缝钻进去了，哪还有脸在街上晃悠？真是不嫌丢人！闭嘴！你们都给我闭嘴！婉儿，刘婉儿，你这个不要脸的贱人！沈长风，你发什么疯？谁让你进来的？你竟然背着我偷汉子！我为了你连家都不要了，右臂也废了，你就是这么对我的？你说话说放干净点，什么叫偷汉子？我既没跟你拜堂成亲，也没入你们沈家的族谱。男婚女嫁各凭本事，我怎么就不能重新找个依靠了？你看看你现在这副穷酸样，浑身冒着酸臭味，连顿好饭都请不起我吃。婉儿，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你说过不在乎我的身份。那是以前，李公子可是新科状元，前途无量，他能给我买我想要的金步摇，能让我住大宅子。你呢？你除了会画大饼，还会干什么？哼，废物一个！原来你就是那个名满京城的废物将军啊！百闻不如一见，真是可笑。来人！把这个不知死活的疯狗给我扔出去，别脏了本公子的眼！放开我！你们这群狗奴才，我要杀了你们！我为了这个女人背叛了生养我的母亲，放弃了家族的荣耀，废了自己引以为傲的右手，到头来只换来了一具废物。我后悔了，我真的后悔了。只要我肯认错，只要我跪下来求母亲，母亲一定会原谅我的。我是她的亲骨肉啊！这已经是我们夺回的第3座城池了。全仰仗元帅的9宫八卦阵。这3个月来，您带着我们这些所谓的老弱病残，打出了一场又一场神仙仗。是啊，元帅，敌军被打得节节败退，已经连连上表求和了。大周的疆土终于保住了。我之所以没有用沈长风留下的那些所谓的精锐，是因为我比谁都清楚，
那些人早就被沈长风带坏了风气，骄纵跋扈，根本不配称为大周的军人。真正的将领，要的是血性与军魂。我将毕生所学兵法倾囊相授，你们没有让我失望。圣旨到，沈元帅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沈明月护国有功，连夺3城，扬我大周国威，特封为一字并肩王，赐天下兵马大元帅印。即日班师回朝，钦此。臣沈明月接旨，谢主隆恩。沈元帅，皇上可是说了，要亲自在城门外迎接您凯旋呐，这可是本朝头一份的殊荣啊！这不仅仅是一枚印章，这是我用命拼回来的尊严，也是踩碎世家门阀的第一步。沈长风，你准备好迎接我的归来了吗？沈元帅千岁，大周军神威武，这就是我们大周的一字并肩王啊！是他救了我们全城的百姓。娘，儿子知错了！大胆狂徒，竟敢惊扰并肩王车驾，拿下！娘，你救救儿子吧！我是长风啊！刘玉儿那个毒妇，她骗了我，她卷走了我所有的钱，还跟别人跑了。娘，我现在是个废人了，只有您能救我了，求您开恩啊！母亲，原来这就是沈家那个不孝子啊！活该！这种为了个青楼戏眼连亲娘都不要的畜生，就该饿死在街头！还自诩什么不败将军，把大周的精锐都败光了，他怎么还有脸来求元帅？你叫我什么？娘，不，元帅，沈元帅，求您看在往日的情分上，让我重回沈家吧。我保证以后给您当牛做马，好好孝顺您，只要给我一口饭吃就行。往日的情分，本帅与你在族谱除名那一日便已恩断义绝。大周军纪严明，岂容闲杂人等冲撞帅驾！来人，将这惊扰军意的疯乞丐重责30大板，扔出城外，任其自生自灭。遵命。不，你不能这么对我，我是你亲儿子。爹一定会心软的，我是他唯一的儿子，他不会不管我的。爹，你帮我求求娘吧，我真的快要痛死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忤逆娘了，求您让我回家吧。长风，你到现在都不知道你究竟错在哪儿。爹，你什么意思？我错在不该为了婉儿顶撞娘。打开看看吧，看看你引以为傲的资本到底是个什么笑话。敌军从左翼突袭，长风必定慌乱，必须用连环阵逼退。那些习惯性的勾勒，他再熟悉不过了。这不可能，这绝不可能，这是娘的字迹。怎么，看明白了？你以为你真的是什么绝世天才不败将军吗？这是假的，这是你们合伙骗我的。你13岁初上战场，遇到敌军夜间突袭，你吓得躲在营帐里，连刀都拿不稳。你15岁那年，你带领的军队被敌军伏击，你丢下你的士兵，一个人骑着马逃了回来。夫人有令，借地形火攻，左翼反杀。是你娘连夜飞鸽传书，教你如何利用地形反杀，保住了你的一条狗命。说了，诱敌深入，切断后路，快把这个阵法图800里加急送给长风。是你娘在京城的沙盘没有合眼，吐了2次血，才为你定下了诱敌深入的计策。你每一次的凯旋，你在京城享受的每一份荣耀，都是你娘在背后熬尽心血替你铺好的路。不可能，我明明自己也看了兵书，我也懂兵法，我自己也有本事的。看的兵书是你娘帮你提炼过、标注过重点的，你懂得所谓兵法，手把教给你，让你死记硬背下来的教条。一旦脱离了你娘的指点，你连个最基础的排兵布阵都做不好。你不仅是个畏色迷心的白眼狼，你还是个彻头彻尾的离了父母就活不下去的废物。废物，我原来一直是个废物。原来我从来都不是什么将军，我不过是母亲手里的一把刀。现在
刀钝了，还反过来割伤了主人，母亲自然可以换一把新刀。啊！我错了，娘，我真的错了，我就是一个废物啊！明天一早派人来清理一下，别让他死在门口，嫌脏。喂，别睡了，快去菜市口看大热闹啊！可不是嘛，听说朝廷抓到了一个通敌叛国的女细作，今天午时就要被砍头了。听说那个女细作就是以前那个什么狗屁长风将军的相好。对，好像叫什么刘婉儿的，长得那叫一个水灵。可惜今天就要身首异处喽。你们说什么？刘婉儿，细作？不可能！我的婉儿怎么会是细作？罪犯刘婉儿，实乃敌国潜伏京城之细作，罪无可恕。午时已到，斩！婉儿，我的婉儿别怕，我是大周的不败将军，我有千军万马，谁敢动你我就杀谁。王爷深夜拨云相见，下官感激不尽。李大人不惜冒着掉脑袋的风险，想必不是为了跟我讨论那个被砍头的女戏姬而晦气。下官在将柳婉儿扭送官府前，派心腹暗中查抄的一处隐秘私宅，发现了这个，事关重大，下官不敢呈交三法司，只能连夜来找您。玄武令，刘婉儿一个只会卖弄风骚的低级细作，就算有通天的本事，也绝对弄不到兵部核心高层才配拥有的玄武令。他不过是个被推到台前吸引视线的小卒，真正的毒蛇一直盘踞在大周的军事中枢里。难怪当初兵部百般推脱，难怪沈长风那个蠢货能轻易抽走精锐。王爷的意思是，兵部有内鬼，而且级别极高。李大人，你可知你手中的这份证据足以撼动整个大周的根基？李大人，你这次可是捅碰天了！你拿着这东西，就等于把自己的脑袋别在了裤腰带上。那些人绝不会留你活到天明，便已将生死置之度外。大周的江山绝不能毁在这群国贼手里。大人，暗桩传回急报，新科状元李公子半个时辰前秘密潜入了并监王府，而且查实他在扭送刘婉儿之前，曾派心腹去过刘婉儿的私宅，停留了1炷香的时间。不知死活的酸儒，竟敢坏本官的大事！立刻动手！今晚状元府鸡犬不留，一定要赶在天亮前把东西给本官拿回来！中计了，撤！王爷有令，一个不留。不愧是尚书大人养的狗，骨头也不怎么硬，半个时辰全招了。将这血书与玄武令收好，明日早朝，本王要让这群朝堂蛀鼠连根拔起。大人，完了！去状元府的兄弟全军覆没，首领被沈明月活捉了。完了！那疯女人手里有了铁，明日造船馆便是诛九族的大罪，不能坐以待毙。那女人就是个疯子，必须找东西制住她。大人，小的今日在城南破庙瞧见了一个野生狗抢食的疯子，极像昔日被赶出家门的沈长风将军。沈长风，哈哈哈哈哈！天不亡我，大周以孝治天下，伦理纲常就是悬在所有人头顶的铡刀。快！派人去把那小楚子给我弄回来！泥头烂泥，我让沈明月这个贱人身败名裂！皇上，臣有本要奏。臣要参并监王沈明月罔顾人伦，冷血嗜杀，竟将自己的亲生骨肉百般凌虐。虎毒尚且不食子，沈明月身为母亲，竟折磨亲子至残，任其在破庙与野狗抢食。此等冷血无情之毒妇，若手握重兵，明日安知不会背弃君王，必是大周之患啊！沈明月丧心病狂，有辱斯文，恳请皇上褫夺其元帅印，将其下狱严惩，以正皇上戒。
既然尚书大人这么喜欢忧国忧民，那不如跟皇上解释解释，这半块带有敌国暗记的玄武令为何会藏在你书房的暗鸽里？贱人，大周要完了，你们都给我陪葬吧！武家！乱臣贼子，也敢在殿前放肆！反了！将这通敌叛国的逆贼打入死牢，严加审讯，朕要他生不如死！把这个污秽不堪的疯子给朕丢出去，扔回贫民窟的泔水下。沈王爷救驾有功，兵部已经烂透了，朕命你即刻彻查兵部上下，赐先斩后奏之权。臣领旨。沈明月，你以为你赢了吗？大周准备迎接灭顶之灾吧！边关800里加急，敌国新地御驾亲征，集结30万倾国之兵，兵临城下，落雁关告急。30万镇国之兵，满朝文武拿俸禄时惊险恐后，如今国难当头，竟无一人敢为朕领兵迎敌吗？臣愿往。沈王中，敌军可是整整30万虎狼之师啊！30万又如何？在臣眼中，不过是插标卖首的土鸡野狗。但臣若要胜，军中多是尸位难残的世家玩路，一旦遭遇真刀真枪，跑得比谁都快。恳请皇上在京郊抛开所有家世背景，破格选拔寒门天才，重塑我大周军魂。荒谬！军国大事怎可交由那些低贱泥腿子？沈王爷只是要乱我大周祖宗之法，大周都要亡了，你们还抱着门第等死吗？沈明月，听旨！朕赐你天子剑，全权由你做主。谁敢仗着世家背景阻挠，先斩后奏！今日设擂，不问出身，不论贵贱，不管是世家公子还是杀猪贩夫，只要能接下本王3招者，皆可封将。他沈明月一个女流之辈，竟敢设擂台选拔大将，这是把我们世家门阀的尊严踩在脚下摩擦。就是。没有我们世家子弟土兵，大周的军队就是一盘散沙。我来会会王爷，若我能接下王爷10招，这主将之位，王爷可不能食言。你能接住3招再说。狂妄至极，看枪！一招，仅仅1招，这怎么可能？赵大哥可是世家年轻一辈的翘楚。就凭你们这种花拳绣腿、上了战术给敌军送人头的废物！沈明月，你少兄的剑法根本是故意刁难，大周根本没人能在你手下撑过3招。就是，连我们都接不住，难道指望那些泥腿子？我来试。哪来的要饭花子？这是擂台，不是石洲棚。拿着把破铜烂铁还妄想封将，赶紧滚回去烧火吧！火头军楚风，请王爷赐教。王爷第3招左转7分，看似杀招，实则是故意留出破绽。这是9宫八卦阵中生门化死门的诱敌之举。你究竟是谁？为何能一眼识破9宫八卦阵的玄机？回王爷，属下曾是2年前被调拨到落雁关的一名小卒。当年敌军来侵，属下看出沈长风将军的右翼布阵有致命空虚，若敌军迂回，必遭大败。属下冒死进言。他怎么说？沈长风骂我一个低贱的泥腿子，也别对他这个不败将军指手画脚。他命人将我重打50军针，险些要了我的命，随后将我剥夺军籍，一脚踢进火头军，永远不许摸刀。沈长风竟然如此机先动囊！好一个沈长风！自己是个照本宣科的废物，还要把真正的天才踩进烂泥里，生怕别人抢了他的风头。你们都听清楚了，从前沈长风带出来的腐朽风气，我沈月今日就要把他连根拔起。大周的江山绝不需要靠一群只会投胎的废物来守。本王今日在此宣布，正式收楚风为亲传弟子，破格提拔为正五品先锋将。不合规矩，他不过是个火头军，怎能越级封将？闭嘴！在我这里的规矩就是实力，谁若不服，能在他剑下走过3招，本王立刻把将印拱手相让。
滚开！这是我的，本将军的东西，你们也敢抢？确认身份，是那个会摆阵的不败神话。带走。启禀王爷，贫民窟暗哨传来急报，半个时辰前有几名绝顶高手潜入暗巷，将沈长风强行掳走。看身手和撤退路线，是敌国潜伏在京城最后的死士。明月，敌城系30万大军，偏偏在这节骨眼上如路放下来的。敌国此举，莫非是想在两军阵前将他高悬于旗杆之上，用血脉伦理来道德绑架你？若你当众拒不相救，恐怕会被天下悠悠众口诟病冷血无情，严重影响全军士气啊！道德绑架？沈婷，你太高看那个逆子，也太小看敌国那位新帝。倾国之力压境，他们图谋的是大周的江山，绝不是为了玩这种逼迫母亲认儿子的过家家把戏。他们费尽心机掳走一个毫无利用价值的残废，只有一个可能，在他们眼里，风方根不是废物，而是那个手握9宫八卦阵精髓的不败神话。他们是想挖出破解我军阵法的秘籍。那我们岂不是要立刻截杀人，以绝后患？截杀！不，传我军令，撤回所有追踪暗卫，不许任何人营救。不仅不救，还要给他们添一把火。吩咐黑灵卫故意向敌国眼线透露消息，就说沈长风在发疯前确实被八卦阵的全部生门与死去老鼠。烂树枝连烧火都嫌脏。既然他当年口口声声说自己是不败将军，那本王就给他最后一次报效国家的机会。啊！这是哪儿？馒头，我的送馒头。大周曾经的常胜将军，如今竟沦落到心智失常的地步，真是令人扼腕。装疯卖傻是没用的，大周内部已经传出确切情报，你手里握着那套号称天下无敌的阵法。你在说什么？娘救我！一刻钟，把你脑子里的阵法图原原本本画出来，否则本座会把你的皮一寸一寸的烫熟剥下。我说，我画，娘教过我，我全都画出来，别烫了，我不想死。国师大人，这个废物如何处置？大周的弃子却是我朝的功臣，留他一条狗命。本座要用他画的这张图，亲手将沈明月和他大周守军碾成肉泥。传本座号令，30万大军即刻拔营，全军阵型按此密图重新调整。明日拂晓，兵临城下。30万大军，明日便要化作落雁关外的飞灰了。沈明月，大周的将士们都给本座睁大眼睛看清楚了，这就是你们那位昔日的不败将军沈长风亲自给本座画下的9宫八卦阵破阵密图。你们还在这里流血拼命，可你们主帅的亲生儿子昨夜已经像条摇尾乞怜的贱狗一样跪在我脚下，把大周的命脉全盘托出了。如今你们大周的所有虚实生门尽在本座掌握之中，今日便要让你们死无全尸。什么？少将军竟然叛国了！完了，如果他把阵法全盘托出，咱们岂不是在白白送死？元帅，这分明是敌军乱我军心的毒计！末将请命，立刻率人出城迎战，施展那国师狗头，以死我顾军心！元帅，楚风，你仔细看看他们的中军大阵，那群蠢猪把沈长那个废物死记硬背画出来的反向死阵当成了护身符。他们此刻自以为是无坚不摧的合围生门，实则是亲手给自己挖的万劫不复的死穴。传我军令，全军不必固守。楚风，我拨给你3000新练的重甲骑兵，即刻开城门，给我从敌军自以为是最恐怖的那个死门正面硬冲进去！我要你今日踩着那张狗屁阵图，把那30万自作聪明的懦货给我混碾成肉泥！末将领命，全军出击！杀！
找死！沈明月这个老疯婆子，看来是狗急跳墙，彻底失心疯了。区区3000人也敢主动出击！全军听令，变阵，左右两翼合围。按照这破阵图上的指示，把生门彻底锁死。变阵，突刺！怎么回事？何为没锁死大周兵，反而把我们自己人卡死了？假图，这是反阵！那个废物骗了本座！撤！快撤！变回原阵！你不能杀我！大周将士，不杀废物，抓活狗！全军出击，一个不留！滚出来！大周，我大周赢了，赢了！是我让大周，你们看到了吗？是我画了假的阵法图，是我忍受了非人的折磨，将计就计，故意骗了那个蠢货国师，是我用苦肉计坑杀了敌国30万大军，我立了不世之功，我是大周的功臣啊！快带我去见我娘，我要见沈元帅，他要是知道我付出了这么多，一定会心疼原谅我的，会恢复我的世子之位，快带我去见他呀！不可能！这绝对不可能！这是我的计谋！你不仅是个废物，更是个自作多情的蠢货。大帅早就知道你被掳走了，更知道你只能挤出一堆颠倒黑白的垃圾。大帅连一个暗卫都没派去救你，就是拿你这块无脑的弃子给敌军挖坟。娘不会这么对我的，我是他亲骨肉，求求你带我去见他，就见一面。大帅确实刚刚传来了如何处置你的军令，娘一定是心软了，一定要派最好的军医来接我，还要用八抬大轿把我抬回营去。大帅有令，此次大捷，至于敌营遗留之残渣秽物与恶臭垃圾，就地掩埋或驱逐出境，绝不可带入关内。在元帅眼里，你连战利品和俘虏的资格都够不上，你不过就是敌军丢下的一团发臭的垃圾。不可能，我是他儿子，我是他石原怀胎的亲生骨肉，他怎么可能当我是垃圾？来人，斩断铁链，把这团垃圾清理掉，直接扔进北边无名荒漠，让他自生自灭。放开我！我是不败将军，
我是沈家世子，我要见我娘。娘，你真的不要我了？别过来！滚开！我是将军。边关大捷，30万敌军全军覆没。沈行业，此番灭国之功，寻常俗物，已不足以彰显丰功伟绩。朕今日当着满朝文武，许你一个承诺：无论你想要什么，封邦建国、裂土封疆，甚至世袭我们替丹书铁券。陛下，臣妇不要金银珠宝，也不要裂土封疆，臣妇只要向陛下求一道破天荒的圣旨。王爷想要什么？臣妇要在大周创立一样东西。大周五院，臣妇恳请陛下在京城开设大周五院，打破100年世家举荐之制，广招天下寒门与有志之士，只论武艺与军略，由臣妇亲自担任首任院长，为大周培养真正能护国安邦的国之栋梁。荒谬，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自古以来，将帅皆出门阀世家，那些泥腿子的尊卑都不振的兵法大道，沈王爷，你这是要乱了我大周的国之根本啊！就是，寒门粗鄙不堪，怎配与我等高贵的世家子弟同朝为驾？尊卑刚直，国之根本。他们是没有门第，但他们敢迎着敌军的重甲战车发起反冲锋，没有他们，你们这群废物的脑袋早就挂在敌国的旗杆上随风飘扬了。说得好，王侯将相宁有种乎？大周要的绝对不是那些只会纸上谈兵的世家高粱，而是能杀敌饮血的真正猛将。传朕旨意，即日起筹建大周五院，赐御笔，由一字兵监王沈明月出任首任院长，统管天下兵马选拔，任何人不得阻挠。楚将军威武，大周的真英雄！看到了吗？这才是咱们老百姓的定海神锥啊！没有世家子弟的架子，真刀真凶杀出来的爷们儿。一字王镇八荒，天子剑下破贪狼，楚家狼铁骨刚，挑破敌军碎残将，莫学那沈家常，为个超女自断手，不拜将军是个屁。曾经这艘破船全靠我一人死撑，如今旧的腐肉已被彻底剜去，大周的军魂再也不会被虚妄的血脉与世袭所绑架。权力的交接与信仰的重塑终于完成了，大周不需要一个永远顶在第一线的老太婆。明月，外面风大，别只顾着看这些小崽子操练，当心自己着了凉。刚才听街巷里采买的下人说起一件事，那个逆子现在彻底疯了，听说在最脏的泔水巷里靠吃馊馒头要饭度日，连那些野狗都嫌弃他，过得连畜生都不如。明月，看着他落到这般万劫不复的地地，你心里真的不后悔吗？
烂掉的树枝砍了便是。只有毫不留情地砍了那些汲取养分却不结果的枯枝，这棵大树才能长出更茂盛、更坚韧的新芽。夫人所言极是，大周有你，是天下之幸。